他为什么不开心？你说的是谁啊？因为我5天已经没有得到拥抱、接吻。说你了吗？你不说我，你说谁？你跟谁接吻？疯了吧你？瞪谁呢？你打吧，你打这个已经感冒、已经病入膏肓的人吧。你打吧，把腿放下。他会传染我感冒的，不行，姐姐，就是因为现在我们刚到成都这边，大大小小的事儿都得是我操持。如果我也病倒了，就没有人去管我们这个家了。房子没有租呢，然后家具什么的都还没有往这边寄，到时候还得弄，还得安排。说了太世俗了。我希望我的人生是，那种无拘无束、自由自在的。当一条咸鱼，我给你挂咸鱼上。对，我们以后会定居在成都，反正近几年肯定是在这儿嘛，因为他要念书，念书是在这边。喝热水，没有人给倒。我上什么星星都会去送我的，也会去接我的。哎，我没说，我没说。快看，沙发上有个皮卡丘。皮卡皮卡。什么？宝贝，我帮你拉票，你帮我接点热水去吧。我没有这个功能。让你接热水，又不是让你产热水，你哪来的这些功能？你真的是自从生病以后，你就特别的需要我照顾你。我真的不喜欢这个角色。这个家里没有人跟你在角色扮演。我不想做妈妈。公公，我不想做妈妈。你不想做妈妈，你想做什么？我想做。行，我帮你拉了6票，宝贝。想做宝宝，我帮你拉到了6票。男生生病是不是比女人还要作？作什么？作是什么呀？我不知道女生生病的时候是什么样子的，我觉得不能用作吧，就是需要保护嘛。就虽然我在说我哥，但是就是想很值得被保护。你不觉得很可爱吗？超级可爱。他是我这掌上萌猪。困了，难受了。你现在就是躺在这个给你弄完这一个，我就准备去躺着了。你现在躺这个？不用，我给你弄完这一个。好吗？我肯定得陪着你打，那么多人。行，那。哎呦，云哥姐，我也觉得我又帅了，我真的不吹牛。杯子给我一下。我真的觉得自己帅了，就是我说这句话，新认识我的粉丝可能觉得我在凡尔赛，但是我真的觉得自己每天都在变好看。然后我哥每天都在变丑，然后我觉得我吸走了他的美貌和帅气，我是不是有点采阳补阳了？我在这脱衣服，没有人看得见。没有。我要睡觉，我不睡觉，我就躺着。真的是个人间小尤物。你也不用脱这么干净吧？我在穿个背心儿。你那个背心都臭了，你换一件吧。你臭哥哥！你今天早上起来抱着我的时候都包浆了。那是那件儿。哪一件？另一件。服了。道具里。好了，哎呀，龙龙又在拉你后腿。我和星星一组，星星不用点了，我跟你一组。好。万一星星也是石头呢？好。星星看一下。好动，我家没。咱俩一组了，咱俩一组了。如果星星是石头，小智就要1打3。对。看一下。
不，谁说的？你开的是啥？你在开啥？星星，没有开错了。不用分我了，不用分了，不用点错了。你说在哪吗？给你找。这下上电视可妥了，这要上电视可妥了。在游戏里面的第3排。不用分了，曹总，不用分了。游戏不用分了吗？不用，我跟星星一伙就对了。好，第3排，我找到了。不太是，看一下他是啥？那看你是啥吧？啊，他是剪的，我跟他们俩一对。干嘛？干嘛呀？你给大家说你刚刚咳嗽的这么用力，眼好大呀！是不是出血了？你刚咳的那么用力，是不是咳出血了？谁跟你说了吗？不要咳的那么用力，只能轻轻的咳嗽。你干啥呀？你怕传染给大家吗？不怕。你能不能离我远？这唾液飞溅的。哦，他刚刚咳的出来了一点血丝，出来了一些血丝。你是放地上的。因为他咳太久了，他已经咳嗽了5天了，然后他咳的比较用力，然后这2天就会出现一些血丝。吃消炎药，嗓子已经不疼了，然后他现在在喝那个吉之糖浆，就是止咳的嘛。其实他感冒也好的差不多了，都没有很严重，现在就是有点咳嗽。S 姐姐都咳得胸口疼，不能那么用力的咳嗽。就是如果我特别想咳嗽的时候，我会喝热水，去把它压下去。我这5天得吃了有6、7罐燕梨爽。你事实证明，真的出现问题，那玩意儿也没什么用。还是有用的。有用，你怎么还咳这么严重？可能如果不含的话，我就跟杜航一样，已经住院了。杜航已经严重到住院了。那他就去医院看了，然后打吊瓶输液。哦，那他确实挺严重的。我自己压下来还可以。你天天健身，你体质好。哎，人健身的人也有吧？健身就是体质好。你看倩倩姐都壮得像牛犊子一样，这样倩倩姐那精神状态就跟那个不一样。你去给咱哥做小部长，就是不是我不让他纳妾，就是他自己不愿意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不是凡尔赛，就是恋爱这方面其实是需要一些天赋的。这有些东西吧，他不是说我吹牛，就是你让他去纳妾，他都不敢，也可能是都想也不想。有多少人天天给他发信息，说张哥哥，我加了你的微信，生气吧？然后我哥就说，为什么要生气啊？因为你加了别的男孩子呀，而且是好看的男孩子。然后我哥就说，你装什么装？我微信里面7000个帅哥，有超过3000个都是网红，一个比一个好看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他就直接这么说人家。别人还没担心我老婆会生气呢，你在这装什么装？
我跟你开玩笑的，我就是给你打个比方，我跟你说但是我开玩笑，我说的那个事儿是真的。好看的人太多了，但是人一定要有自己独特的人格魅力，就是你就是不可能就是只空有一个好看的样子在那里，然后这个男人他就一定会爱你。就是爱这个东西是灵魂的碰撞，绝对不会是因为你的长相他永远都会爱你，因为就是人总会老的嘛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姿色它肯定就是会变成内涵。我不计较，我才不计较这种事儿呢。就是我们俩从来都不会查对方的手机，因为没有必要，所以我也从来不会因为这种事情生气，因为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就不需要去生气。就是越来越多的人去喜欢他，我反而觉得。就是我肯定是为我自己的男人自豪。就是你换位思考的话，如果是你们的爱人被很多人喜欢，你们肯定也觉得很自豪，而且这个男的又只对你一个人好。B 站我是真的没有时间拍，我们从搬家到现在，家里大大小小的事情都是我和妈妈在操持。她生病了，而且前2天病得很重。就是他可能站起来多站一会儿，他就会气短、头晕，然后再加上呢，体温有一点升高，天天在家里躺着。那前段时间大大小小的事儿，家里事儿都是我去操持，根本就没有时间去拍 B 站。因为我每一次拍完 B 站，我去剪 B 站，我都会用2天的时间把它剪出来。就我剪视频特别仔细，我每一帧我都会去抠它。我会反复的剪。其实咱俩应该去住公寓。我为什么呀？更便宜，然后公寓也隔音可能会效果很好。公寓最多是隔音好，但是绝对不会跟这边比这边便宜。会的，这边的公寓也就100左右。100？现在哪有100的宾馆？我那天看杜航他们家附近就1室1厅1卫。我觉得这个200的我都已经很满意了，它有这个，而且这么干净。公寓可能没有那么干净，都是大学附近的。我那大学附近的宾馆就是便宜，我也是听别人说。那如果他这边如果是一直疫情的话，咱们可以转到那个更便宜的，多住几天。I listen other people's. Listen other people's. 哪个 people？我同学跟我说的。你哪个同学啊？之前读大学的同学。你读大学哪个学校的？就是大学的同学。哪个同学啊？大学的同学。还有我不认识的同学啊？我本科同学你认识啊？就你这个脾气也没什么，你唯一认识那几个朋友我都认识啊。我还别的朋友。别的朋友？别的是指直男朋友。哎呦，没有兴趣。我以为是女生呢。我对漂亮的小姐姐是没有抵抗力的，我就是想。本科没有女生朋友。我就想知道，我以为你有很好看的那个女同学能介绍让我认识，我可喜欢和漂亮的小姐姐做朋友。直男都不行，不爱跟直男做朋友，那都5大3粗的，身上又臭，尤其现在夏天，一抬胳膊，哎呦那股味儿。困了呀，宝贝。那我跟大家再聊会儿天，我就下了啊。你要不要先洗漱？还洗吗？不洗。不洗啦。洗那么多澡干啥呀？行，不洗吧。有什么澡那么多得洗呀？那我让大家再看你一眼行不行呀？行。大家都很担心你的。没事，4个人。哎呦。
嗯，干嘛呀？你在娇羞什么呀？嗯，干嘛？你在娇羞什么？嗯？你在娇羞什么？你知道了。嗯嗯。嗯。那害羞了。姐姐们她困了，我要准备下播了，让她睡觉。你给大家说拜拜吧。拜拜。拜拜。待会儿。嗯。给自己打个波。拜拜。祝姐姐们可以睡个好觉，多个。